听着，乔治，你肯定不擅长滑冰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跟着我做吧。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帮助小猪佩奇一家选择正确颜色的滑冰鞋吧。第一个出现的是我们的好朋友小猪佩奇，那他的滑冰鞋是什么颜色呢？选择蓝色。蓝色 ，blue，blue。错了错了，难道是红色？红色 ，red，red。答对了。这个呢是猪妈妈，我们试一下绿色的滑冰鞋。绿色 ，green，green。怎么又错了？那选择橘色试一下。橘色 ，orange，orange。答对了。嘟嘟嘟，这个是戴着眼镜的猪爸爸，我们选择红色的滑冰鞋。红色 ，red，red。不对不对，不是这个。那蓝色呢？蓝色 ，blue，blue。也不是。再试一下绿色。绿色 ，green，green。答对了。这个是佩奇家里最小的成员小猪乔治，我们试一下蓝色的滑冰鞋。蓝色 ，blue，blue。真棒，一次答对了呢。哦天哪，好滑！淘气的爸爸。乔治，你想不想滑冰啊？